1亿像素 1.5K 分辨率的曲面屏，5800毫安时的超大电池，神似 Mate 40系列新款设计，这就是荣耀 X50。作为上一代 X40的真实机主，X50的日常使用体验比上一代可是好了不止一星半点，而且最关键的是还做到了加量不加价。那么在把荣耀 X50当做主力机使用了半个月之后，我想把有关它的全部使用体验都分享给你们。看完这个视频之后，你就会知道荣耀 X50到底适不适合自己去购买，以及相同价位的其他机型该如何选择了。老规矩，还是先来看外观设计和配色部分。荣耀 X50相比上一代 X40新增了一个燃橙色素皮版本，其他3款就是比较经典的蓝黑白了。我手上这款是雨后出现的白色版本，非常文艺的一个名字啊，在不同光线下会有五彩缤纷的颜色呈现，可以说在配色这一块是让它玩明白了。后盖和机身整体呢依旧是塑料材质，摸上去有点磨砂的质感，防滑性和抗指纹性都做得很好，裸机去使用也不会有手滑掉落的风险。镜头模组的设计就突出一个像啊，竟能如此相像，像，很像，可以说是完美继承了 Mate 40系列的设计，镜头边缘还融入了50系列的巴黎士钉，可谓是爸爸妈妈给我的不少不多。镜头整体的凸起程度并不算高，毕竟只是一个单摄手机嘛。边框的整体过渡做的比较一般，你可以明显感觉到屏幕和它之间存在割裂感。音量键和电源键集成在边框右侧，按键的手感比较紧实。底部呢是这样的，没有 3.5 毫米耳机接口，顶部是这样的，没有双扬声器和红外接收器。正面是一块 6.78 英寸的中置挖孔曲面屏，整机加上原厂贴膜重 184.9 克，厚度不超过8毫米，在如今算是比较轻薄的存在了。不过由于机身宽度已经突破了75毫米的临界值，对比荣耀 X40 73.9 毫米的宽度和172克的重量， X50 整体的握持手感就相对没那么出色了。单手握持肯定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去打字和使用还是比较费力的。当然这只是对比 X40 而言，和其他200克以上的机型相比，荣耀 X50 的手感就不言而喻了。那么这一次 X50 的外观设计和配色在你心中可以打上几分呢？接着点亮屏幕，四周黑边的控制还算不错，下巴部分要略宽，没有塑料支架，整体的观感还是很 OK 的。屏幕在标准模式下的显色略微偏暖和偏素，相对护眼；在鲜艳模式下则偏冷，饱和度会较高。倾斜情况下的偏色表现非常良好啊，亮度衰减也不严重。户外阳光直射的场景就比较一般了，基本是不可用状态。自动亮度的反应也是比较慢的，除非是明暗对比变化特别大的场景，日常情况下这个自动亮度和之前的魅族20有的一拼，基本是会慢一拍，有的时候甚至不如自己手动亮度。荣耀 X50 这一次的调光策略还是很不错的，高亮度场景下类 DC， 低亮度下1920赫兹的高频调光，分界线大约是在 33% 亮度值，整体的频闪表现还是比较 OK 的，相对应来说护眼效果也会更好一些。我这段时间使用下来眼睛也没有啥不舒服的情况。不得不说，荣耀这几年在屏幕上确实下了不少功夫。这块屏幕的分辨率为2652×1200像素，就是大家熟知的 1.5K， 整体的显示精细度和字体锐意程度都没有啥问题，属于高度可用的状态。开启120赫兹刷新率之后，大部分场景下都能保持高刷运行，部分地图和短视频 APP 会锁60帧，不过也能通过一些方法开启全局强制高刷，就是我之前视频中提到过的冰箱 APP 去冻结这个 HNAPS 程序就 OK 了。日常触控采样率的话为120赫兹，不高，不过还算够用吧。这个价位同时还给了你一个屏下指纹解锁，虽然位置靠下，不过也是给大家提供了更多选择。那么简单总结一下荣耀 X50 的这块屏幕吧，结合各方面的综合表现来说，是目前千元档位当之无愧的一块好屏幕，护眼表现出色，清晰度也还 OK， 而且还是一块非常耐摔的曲面屏。具体的跌落测试可以移步其他大佬的视频，我的话经费有限，实在是不能摔呀。如果不是对屏幕有特别需求的小伙伴，荣耀 X50 上的这块屏幕日常使用还是很够用了。然后来看充电和续航部分，荣耀 X50 这一次把电池容量做到了非常恐怖的5800毫安时，不过有线充电从上一代的40瓦缩水到了35瓦，充电头相对小巧，重量也比较轻，数据线为 A 口转 C 口的设计，由于电池容量加大，充电功率又减小，实际的充电速度也是终于和国际大厂接轨了，从 20% 充到前台显示 100%， 平均耗时85分钟，实际转流充满我还没有体验到过，真充满估计得要2个多小时了。这个充电速度在我目前使用过的手机当中是处于
于倒数的位置，直接对标 iPhone 是吧？不过虽然充电拉胯，但是荣耀 X50续航还是很强劲的。我的日常使用情况是双卡5G，自动亮度、一半音量，开启定位，大部分 WiFi 环境，偶尔使用流量。实测从100%到20%，最低亮屏时间为6小时45分钟，最高亮屏时间为8小时3分钟，到10%亮屏时间可以达到9个小时。最开始那几天续航表现确实不算强劲，感觉没有发挥出5800毫安时电池的实力。不过更新了一个版本之后，最近几天用着亮屏时间竟然能超过8小时了，不愧是智慧管家真有用吧？有没有目前手上正在使用 X50的小伙伴？你们的续航表现都是如何呢？荣耀 X50的影像表现对比上一代提升还是比较大的，虽然只有一颗主摄能用，型号呢是红米 K50至尊版上的同款，3星1亿像素的 HM6。打开相机 APP， 中间一共2个焦段切换按钮，分别对应主摄和3倍的裁切。录像端最高支持 4K 30帧，整个相机界面还是比较简洁的，没有太多冗杂的功能。那么就让我们直接来看看荣耀 X50的实际拍摄样张和视频录制表现吧。荣耀 X50这一次拍摄实物的表现真的让我眼前一亮，甚至比之前的一加 S2、魅族20拍的更有感觉，成片不会过度拉饱和度，反而是比较还原，而且解析力也非常不错，整体的观感很棒。其他场景下光线 OK 的话，直出也还是蛮不错的，而且很多都是3倍端直接拍摄，路牌的字体也不会太糊。拍摄人物和宠物的表现也很棒，这一组小狗就是3倍端直出的。不过荣耀 X50的主摄在遇到红色元素时会有色彩溢出的情况，常常会出现过饱和，在逆光场景时画面会比较肉和虚，而且3倍端呢也不是稳定发挥，毕竟没有光学防抖，在逆光场景只要轻微手抖就很容易出现弧偏和紫边。夜景方面，刚学了一招摇射显摆一下哈，荣耀 X50夜景的解析力就比白天差很多了，对灯箱以及广告牌这些灯光的压制也是比较一般的，而且光线不足的时候会出现算法乱猜照片的情况，比如这一组直接开始了乱猜，成片也是非常诡异。夜景模式的成片观感还不如普通模式，仅仅是体量而已。最后简单看一下荣耀 X50的视频录制表现吧。总的来说 ，X50的相机在千元机当中还是很 OK 的，毕竟大部分日常场景还是能有很不错的成片的，而且还给了一个可用的3倍焦段。虽然说容易糊片，不过多拍几张总有一张是可以的嘛。夜景方面就相对比较吃力了，毕竟镜头规格在这里也不能要求更多嘛。录像的话基本是不可用状态，无论是防抖、清晰度还是色彩还原都比较差劲。不过我想也应该不会有用户拿这个去录像吧。荣耀 X50这一次是首发了骁龙6.1的移动平台，虽然是中低端的芯片，不过由于它是3星代工的4纳米工艺，不少小伙伴都在担心它会不会和之前的火龙888 8G一样翻车。实测娱乐度跑分53万出头，综合的性能大约是比骁龙778G 低15%左右。不过虽然跑分比较低， X50日常使用还是蛮流畅的，调度方面基本是不从翻开跑，日常应用冷启动大核都是 2.2G 赫兹拉满。当然连续打开多个应用之后，到后面会发现明显的卡顿、掉帧和等待时间。这个也没办法，毕竟是中低端芯片嘛，制程和峰值性能就在这摆着呢。温度控制的话也是比较良好，除了第一天换机传数据的时候机身发热比较严重，后面正常使用时基本没遇到过发烫情况。你要想，就算是3星4纳米工艺，可人家毕竟大核最高才 2.2G 赫兹，拉满跑也就这个功率了，而且3星代工也不是没出过神优嘛，当初的骁龙835也是3星代工的嘛。看完日常使用，接着来看 X50的游戏表现。王者荣耀目前已经适配了90帧，不过90帧极致化之下帧率波动还是蛮大的，而且不知道为啥我开启了90帧，结果游戏时一直锁在60帧。那么试问26摄氏度 WiFi 模式极致化之下，半小时王者荣耀平均帧率为60.2帧，简直稳如一条直线。功耗为3.6瓦，可以说60帧王者还是难不倒荣耀 X50的。游戏结束时电池温度为45摄氏度，不过机身倒是没啥感觉，只是有点温热，并不烫手。半小时游戏下来耗电9%，也是非常省电了。但是这个机子的触控采样率估计不高，游戏时并不跟手，对操作要求较高的小伙伴还是不太建议去使用的。荣耀的 Magic OS 我并不算太熟悉，所以系统这一块就和大家简单聊一聊吧。首先是大家比较关心的广告数量，自带的天气软件中最下方存在类广告图标，浏览器不用多说，肯定是充斥着营销号的。附一屏我的服务里全是广告，其他自带 APP 相对还好。离谱的是钱包 APP 直接就是华为钱包，搞我断丝连是吧？连名字都不改一下就直接使用。小窗户说的话是侧边栏滑动悬停1到2秒，整体操作还是 OK 的，也能自由调整大小。不过用过
弗莱密的小窗之后，总感觉差了点意思。应用双开目前支持的软件还较少，只有几个比较常规的，负一屏的话做的稀烂，个人感觉是目前几家主流系统中比较难用的了。当然这个想法比较主观，大家看看就行。悠悠建议喜欢的小伙伴觉得很好用，不喜欢的话像我就是直接关闭，或许后续再更新一些实用的功能我也会被折服，但目前还不行。锁屏的话不支持双击屏幕锁屏，只有一键锁屏。目前好像除了小米和华为，其他家都支持双击屏幕锁屏了吧？桌面下滑无法显示通知栏，只能是搜索框。这个在我去年使用荣耀 X4的时候就是这样了，没想到1年过去了，人家还就是不改。大文件夹呢也是做的比较一般的，先不说没有绿厂那种直接左右滑动的，连排列都只有3:3标准，指关节截屏这个不好说，我个人是有概率会操作失败的，不如3指截屏那么的顺手。还有像无法使用谷歌 GMS， 智慧运存不能关闭，没有自定义高刷调节等，不知道这一些算不算槽点，但是还是有很多用户希望去改进的。应用推送这一块做的倒是挺不错，只要是允许的通知，那大部分 APP 都是能及时收到消息的。荣耀 X50的后台保留能力这一次就不做小测试了。其一，我这一台是8+118的存储版本，对比之前使用过的机子，存储相对较小。其二，在我日常使用的时候，后台就已经是保不住了，除非是锁定后台加自启动同时开启，不然退出去几分钟就肯定是得重启的。不过毕竟 X50使用的是中低端移动平台嘛，保证前台应用的流畅运行肯定是第一位，后台应用的话不好意思我们不熟哈。那么最后就让我简单总结一下目前的 Magical OS 吧，在我用过的诸多系统中，它应该算是基础功能比较简单的了，部分小功能确实需要完善改进一下。不过虽然系统比较简单，但是稳定性真的可以，使用半个多月没有遇到过一次 bug， 而且即便是 X50这种千元机也做到了非常丝滑流畅。所以如果你不想折腾玩机，只想稳定养老，那 Magical OS 在一定程度上也是能够满足需求的。周边配置的话，荣耀 X50基本就没什么可以提的了，像 3.5毫秒机接口、艾格州马达、双扬声器、红外 NFC 这些比较常规的，它是一个都没有。马达呢属于到手就关的程度，基本就是个转子马达。网络呢是单天线 WiFi 5，连接速度也只有433 Mbps。定位方面是单屏 GPS， 双屏北斗，日常使用是没有啥问题的。扬声器的音量倒是不小，简单听一下它的表现吧。荣耀 X50可以说是非常纯粹的线下机型，在周边配置上哪怕多给一点，那都是他们的失误。那么看到这里，相信你对荣耀 X50这台机子应该是差不多了解了。最后让我来总结一下吧，这是一台主打外观颜值和屏幕的入门机型，好看的配色，不错的握持手感，轻薄的机身，一块同价位优秀的屏幕，强劲的续航，稳定流畅的系统。如果只是当做备用机或者是送给长辈，那它完全能够胜任，而且很可能是目前1300价位暂时的神。反之，如果你对性能要求较高，追求快充体验，同时热爱拍照，以及对系统部分特殊功能有需求的话，那荣耀 X50欠缺的还是很多。还有在我看来，荣耀 X50值得入手的就只有8+118这个盖板，其他存储版本价格往上的话，核心竞争力就不足了。毕竟现在的千元机真的太卷了，1560选择天玑8100的使用体验会比 X50好太多。所以其实 X50适合的人群也就很明了了，像对手机性能要求不高的长辈或者是学生党，X50基本能满足日常的使用。其次，对续航要求较高或者是备用机型的用户也是可以选购的。抛开这些群体，对手机有部分特定功能的需求，还是建议看看其他机型吧。视频到这里就差不多要告一段落了，非常感谢看到这里的小伙伴，感谢你们对我和视频的支持，也希望本期视频能够对你选购荣耀 X50这个机子有些许的帮助。视频内容大部分偏主观，只是把自己的真实使用体验分享给大家。如果有什么觉得不对或者出错的地方，也请大家在评论区友好交流讨论。有关于这个机子的问题，也会尽量去回复大家。下个机子的话，应该是努比亚 C50S Pro， 感兴趣的小伙伴也可以点下关注。OK， 那就这样吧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这里是数码杂谈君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